大家好，我是数码工人。这期我们来看一下风枪的改装。这是一台快克2008的风枪，一款旋风风枪。这款风枪在我们维修当中，很多朋友使用的都是这一款风枪。不光是2008，像858这些风枪，全部都是旋风风枪，在维修当中用的是非常广泛。由于2008的风枪，它出厂的时候设计的话，这个风是比较柔，风量比较小的一款风枪。那在我们使用当中的话，有些不能得心应手。那么我们经过改装以后，那么使它的风量增大，那么这样使用起来的话，拆芯片的时候时间会快一点，那么操作起来也比较顺手。那么在我们维修同行当中，很多朋友都知道这个风枪可以改装，然后换一个风扇就。那么今天就看一下风枪是怎么样更换风扇，换一个更大风量的风扇。其实2008的功率是非常足够的，只是它的风比较偏柔。我们在加大风扇以后，等于把它的功率增大。这样的话，在拆解一些芯片的时候，时间会大为的缩短，那么使用起来就会更加顺手。那么一个风枪能不能去改装风扇，这主要是看它的功率够不够。如果我们更换大功率的风扇以后，发现温度始终达不到我们所设定的温度，那么就证明你的风枪功率不够。功率不够的话，那么你就不能去更改大的风扇，因为风量增大的时候会使你的电阻丝发热的温度降低。如果是整机的功率不够，那么它的温度会一直不能上升，达不到我们所需要的温度。但是2008就不存在这种情况，证明它的功率是可以的，所以的话我们可以对它进行改装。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来去更换这个风扇，其实很简单，只要我们大家有一定的动手能力就可以。那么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手柄给它拆开，把风扇给它更换掉，就在手柄前面是发热体，后面是风扇。那么直接给它拆下来，来看一下。拆之前，首先机器要断电，一定要断电。前面把桶取下来，桶有一个隔热的效果，我们看到它的螺纹是在下面，前面有一段散热的一段距离。底部有2颗螺丝，拆开非常的简单。在这里的时候要注意这个风口，风口的话一边是方的，一边是圆的。那么方的是在这边，这个皮子是导风口，因为我们的风扇安装好以后，它的风是向右上的，但是我们需要的方向是水平的，所以的话它像一个导风口一样，把这个风的方向给它整流过来。更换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是风扇，然后这边有2条线分正极和负极，正极和负极不能装反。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风扇的话是直流24伏 0.20 安 4.8 瓦的一个风扇。那我们先给它取下来。风扇的话，我们这边还有2种风扇，一种是大功率的，一种是这个也没有标成功率，但是我们可以测试。我们可以拿我们的电流表来测试我们的风扇是不是大功率的风扇，因为很多风扇上面没有标称，没有标称的话，那我们就利用数据说话。我们可以先测试一下原机的风扇，因为我们没有过高的电压表，现在是15伏，那么可以看一下它的电流。我们现在夹电测试，原机的风扇电流是80毫安，15伏的状态下是80毫安。那么再看一下我们这2个风扇，这个风扇是150毫安，也就是说它的电流增加1倍，在电压不变的情况下，电流增加1倍，那么它的功率也就增加1倍，也就是说它的风量要比原来要大1倍。那么再测一下另外一个风扇，好，这个风扇马力更足，现在是210毫安，220毫安，220毫安的电流，那么它的风量相对来说大了很多，大了2.5倍左右。那我们可以听一下它的风量，很明显风量差很多。那么今天所更换的风扇，那么就是这样一个大功率的风扇。更换的时候也很简单，只要按原来的结构给焊上去就可以。这边有防槽，导风口对着防槽就可以。风扇的改装已经完成，那么来测试一下。我们调到300度。吹纸巾的话，纸巾不会糊掉，那么这个温度是一个大致可以判断是个正常的温度。我们可以看到300度的话是一直是保持一个稳定的状态。那是否稳定的话，我们看这个位置会闪烁，闪烁的时候其实它就是在控制你的温度，低于300度它就会打开，高于300度它会降低，那么这么一个自动控温的一个系统。其实在维修中，我们使用风枪并没有指定一定要用哪一个品牌哪一个型号，其实我们使用的话就是适不适合我们使用，其实像普通的功率也可以，
像其他品牌的风枪也是可以的，只要我们改装过以后，我们刚刚看到的温度只要能恒定就可以。一台好的风枪和一台便宜的风枪主要的区别是在于风量，我们在调到最低的时候，也就是说这台风枪，比如说最低可以调到20，但是最高的话调到100，也就是说我们的机器在最低风量的时候20和最高风量的时候100，在这个出风口的温差变化越小，那么这台风枪就是越好。比如说你从20度调到100度的风量，那么它的风口的温差基本是保持不变的，那么这台风枪就能达到我们的使用标准。也就是说它的功率是正常的一个功率。如果是风量20的时候，温度是300度，但是你风量调到100的时候，但是它的温度下降到90度，那么就证明它的功率不足。所以的话，大家可以进行一个简单的测试。好，那么今天这台风扇的改装，那我们就录放到这里，希望的朋友们可以继续关注我们。